山西巡礼的第4天，我们终于离开了太原，进入了晋中。依旧是简短的介绍一下我们在太原3天的行程。因为没有约上山西省博物院，所以我们选择先去了处于市区的纯阳宫，因为它除了前身是座道观，现在的它还是山西古建筑博物馆。更重要的是，现在正在展出有关于梁思成、林徽因的展。发视频的这一天应该是这个展结束的前一天了，明天还有最后一天，感兴趣的朋友赶紧去，因为9月1号就撤展了。除了有关于梁林古建研究的展，还有一个有龙则灵的壁画展，在一间不起眼的小屋里，藏着瑞城永乐宫里壁画的真迹，绝对物超所值。就是瑞城永乐宫壁画的真迹，这个展厅你们就自己来看吧，因为不让拍照。走在院子里，随处可见各个朝代的文物随意散落，随便一个不起眼的小塑像，可能就是明及明以前的了。又是放在室外的这种南北朝的塑像，两边也都有。对了，还想说一嘴，终于满足了我亲眼一观这个放置在屋顶上的石棺。我可能是最早先知道的石棺，后才知道的纯阳宫。我们在太原的第2站，双塔寺。自小听京剧四进士，因为戏词知道了双塔寺，虽然同名不同地儿，依旧对它有着浓厚的兴趣。尤其其中的一塔还可以登塔，梁林2人也曾到过此地，所以双塔寺我俩非去不可。像我们这种胖子了，就别上了。晚上假公济私，和几年没见的大学室友小聚了一下，重温了一下10多年前的回忆。我和胖新终于进到山西博物院里了。第2次与晋侯鸟尊等国宝级的文物重逢，也同多年未见的老友一般。不过这次的目标不是他们，而是这个展厅桐木华章。在这儿可以看到佛光寺里巨大的斗拱，永乐宫里巨大的螭吻，还有汾阳太福观里的28星宿彩塑。毕竟汾阳太福观想要进去参观并没有那么容易。除了这些精华所在，山西各地知名的建筑介绍也为我们以后的行程增加了素材和选择。为了完成这项工作，我俩生生在晋博里待了1天。晚上拖着报废的残躯，骑车去了食品街和钟楼街。食品街与上次来太原时无异，而钟楼街可以说是大变样了。重建的复古街区也吸引了很多游客前来打卡，我们也如愿以偿的买到了心仪的冰箱贴，已经入手啦。在太原的第3天，行程的第4天，也就是今天了。鉴于前日使用过度的身体需要修复，我们临近中午才出门，路遇太原古县城，反正还没有吃午饭，那就把原本不在行程里的仿古建筑群也加进来吧。吃个午饭，逛逛晋国考古博物馆，貌似这里也没想象中那么差。当然，花钱进的满江红取景地那是一定不会去的。终于能一睹晋祠的真容了。上次来太原时，因为一点小意外与他失之交臂，这一别就是整整6年。晋祠3绝、3宝、3匾，一次性的看过瘾。至于他们的故事详细的内容，等我们回家后剪我们这次行程详细的纪录片时，再详细的跟你们聊。现在走在路上，就是定期向你们汇报我们的行程。那就先这样，明天开启此行的第2阶段，晋中的行程。记得关注我哟。